and I've lost. “我们暗星界3大星域的核心星球，分别是金行圣星、黑焰圣星、白玄圣星。看一看了啊！除了这3大圣星外，还有这颗试炼圣星。从这儿可以传送到各等级的试炼暗星上。听说试炼暗星上聚集着暗星界1半多的高手，此处作为唯一的中转星球，繁华程度怕是要超过另外3颗圣星吧？不错，你看那边的9楼。” 左边18座为王级酒楼，分别从1星王级到18星王级；右边18座为地级酒楼，同样从1星地级到18星地级。36座酒楼里接待的都是参加试炼的高手。刘星兄弟，你可直接选择相应等级的星球去试炼。身份星钻能证明你的实力。第一次参加试炼，出示它即可。等你通过试炼后， 便会被授予一块相关等级的令牌。若有要紧事，温峰兄只管去处理。是有些事，可你初来乍到，我也实在不放心。无碍，我一人足以应付。只是，温峰兄可否给我一份暗星界的地图？哦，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？ 实在是有任务在身，刘星兄弟多保重，期待我能在金行圣星上再见到你。一定会的，保重。嗯。这个级别的高手，不是都选择去18星地级的酒楼入住吗？哎呀，了不得呀！真是年轻有为。没有黑焰宗的热力，没有白玄宗的寒气，肯定是金行宗一脉。志乔长老都亲自出来迎接了，这实力恐怕高得可怕。这位道友，敢问尊姓大名？刘星。 烦请长老将我传送去试炼。刘星大人，您现在就要去吗？请问要去往多少级试炼？肌肉欠缺了一些，就去15星地级试炼暗星吧。疯了吗？之前唯一一个去往15星地级的猛龙大人，那可是家喻户晓的高手。刘星，谁听过？未曾听闻。虽然我能感知到他是个高手，但是如此夸大。 怕只是哗众取宠吧？刘星大人，确定是15星地级试炼暗星？有劳长老。还请大人将上一关通关令牌给我，我这边替您开启通道。我此前未曾参加过试炼，一直在星际苦修。不过，我知道凭这个也可进入暗星试炼。当然可以。 一路小心。传送到暗星时，最好双手双腿撑着地面，否则引力太恐怖，可能会让你筋骨粉碎。你很有胆魄嘛？ 还能起来吗？这里有金属性能量吗？应该是暗星界前辈为了后来者准备好的一些转换阵法。
肌肉这么快就适应了这15星地级，这很难吗？1年内就能站立，而且丝毫无损。我准备往更深处去，你呢？这星球重力不均，何况在此处，我的筋骨还无法长时间承受战力，无法前往。好久没有感受过这种极限的状态了，不过此刻，我已基本能够承受此处的引力了。这星球竟然可以吸收灵魂之力。这颗星球倒是很小，不过那重力最大处，仿佛有什么东西。源头在下面。这么大的重力无法飞行，只好爬下去了。此处的重力果然比传送法阵周围大上许多。怎么越来越冷了？就是那东西。此处寒气如此之重，竟然让我无法承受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竟然无法动弹。此处温度这么低，应该赶得上逼炎寒气的威力了。我若引神火护身，或许能接近。还差一些距离，此地已算得上冰魂寒气了，怕是中品神器也会被冻裂。那水潭到底是什么？温度竟然比冰魂寒气还低。剑仙傀儡的坚韧程度，比我现在的身体强悍得多，应能承受得住。身体虽坚韧，却并无我的力量，难以承受重力。乌兰先生，你可知前方是何物？这应该是一元重水，是和神火一个层次的寒性液体能量。此物非常稀少，当年我在神界也只见过一次。那时迷神殿的主人在用它锻造神器。啊，乌兰先生，迷神殿的主人竟能用一元重水来炼器？迷神殿的主人在神界是一个了不得的大人物，当然，他没有你兰叔厉害。你怎么知道没兰叔厉害？这还用问？看江兰界就知道了。
迷神殿主人若能赶上蓝叔，他从神界来到仙魔妖界就不会那么麻烦。蓝叔如此厉害，丽儿他肯定也是在神界没错了。丽儿，等着我。啊，乌兰先生，你有把握将这1元重水弄出来吗？这1元重水太寒冷了，一般储存戒指根本受不了，就连中品神器都扛不住，又不可用内力强取，不然会被侵蚀，只能用双手试一试。方才我屡次尝试，才艰难前进一点，乌兰先生竟完全不受此处重力影响。秦羽，我感觉那坛底尚有其他神秘之物，所发出的寒气威力甚至超过1元重水本身。就算是我也无法取出那底下的东西，即使上品神器，恐怕也承受不住。如此说来，就没有办法了吗？你想想，这东西一直存在此处，暗星界的3大君主不可能不知道，这说明他们也没法子弄走这东西。恐怕只有储存空间才能收取那东西。储存空间？你的江兰戒。江兰戒，它不是空间神器吗？神器？你也太瞧不起江兰戒了。你想想，龙族的传承之宝，彭族的传承之宝，哪个不比上品神器还厉害？可你这江兰戒，却是我出生到现在见过的最珍贵的宝物了。江兰戒的空间可不像储物戒指那般没有生气，而是一个近似于宇宙的高级空间。所以只要你能靠近寒潭，便能收取那坛中之物。那要多少时日？那东西你在仙魔妖界也用不了，又何必急于一时？仙魔妖界能够击败我的人，怕是不多了。为了早日能去到神界寻找丽儿，我时刻都在努力啊。我明白了。多谢吴兰先生，好好努力吧，秦羽。你最好习惯在强大的压力下活动。我能说的就这么多了，让我回江兰界吧。如此说来，恐怕只有等我到17星地级的实力，才能尝试取出了。这里的条件刚好适合修炼。寒冷，重力。3年过去了。目前的重力已不足为虑，只是这寒潭。对了，暗星好像有什么重力秘法，叫重力静置。果然，只需要在这一颗暗星上修炼，然后靠重力静置，不断增加重力就可以了。继续，4倍重力静置。你居然能在这里奔跑自如了！你也可以的，相信自己。我100年才能如此，预计10000年正常跑步，10万年服装。可他这才多久啊？肉体修炼竟让灵魂境界达到了大圆满。按照3魂9炼，灵魂达到大圆满，应可以成为实质存在。他天崩地溃，我也无所谓，不后退，放肆飞，骄傲的
魂金丹。伴随着秦羽灵魂境界的大圆满，他的星辰空间体积也比上次要大得多，调动的威力也比现在的九转劲力和金之力更强。流星泪。孩子，我左秋梅一生没有收过弟子，你便算是我第一个弟子。乌兰先生，这都2万多年了，大哥这次修炼时间也太长了吧？我跟杂毛鸟心念传音给他，也没有任何反应。心念传音都没反应，说明秦羽进入了一种深层次的修炼，连意识也完全沉浸其中了。这种修炼可遇不可求，你俩最好别去打搅他。我还希望他这么多修炼个几万年呢。这左秋梅到底是何人？对宇宙空间的感悟如此惊人，3000年，我领悟的不过1/10，却让我比过去强上10倍、100倍。文峰兄说过，在这15星地级暗星的重力，除非18星地级强者才有可能悬浮。可我现在感觉，这纯粹的引力，哪怕再增加10倍，对我也是没有用了。法则才是最基本、最强大的力量。这简简单单的意志，威力却比破天神剑还大上10倍，不愧是法则之力。3000年过去了，狒狒他们在江南界已修炼3万年了。哈哈，大哥，要不是我和杂毛鸟强行压制，功力早就跟灵火一样达到9级妖帝，此时怕是已经飞升神界了。听说敖无须已是9级妖帝，野区也快到9级了。我们经常试法，敖无须曾说我的黑羽战甲防御力接近上品神器战衣，再加上身法速度和这支吹云枪，整个仙魔妖界没几人能胜过我。大哥小心了！领悟法则之力的同时，我已将9转暗金身修炼到了第9层，如今全身堪比上品神器，你们要伤我也难呢。过瘾过瘾，再来再来！不可能不可能！大哥，你的躲闪也太离谱了吧！不止躲闪，看看我的惊天棍法！狒狒小黑，你们果然身法了得！再看这惊天3棍！猴子，大哥施展的惊天3棍比你施展起来还要轻松，而且威力大得多啊！大哥，我自认已完全领悟了惊天3棍，使出的威力极大，就是上品神器也扛不住。如今的实力绝不比大元皇差。你这个怎么更厉害？这还没完呢，你再看这个。惊天1棍！哎，大哥，越来越不对了！我在这修炼了3万年才学会惊天3棍，你都没有怎么修炼，而且只是在外面3000年，连惊天1棍都会了。其实你们的棍法枪法都已经入道，只是一道如万道。只要对宇宙空间领悟足够，甚至可以让某一处的空间碎裂，这便是大道的威力。大哥，别说什么大道了，我们灵魂境界也就9级妖帝，你指望我们能够领悟多少呢？不急，来日方长。走。好。大哥，以你如今的实力，单单对空间的领悟，已然纵横仙魔妖界，无人能敌了。难说，此刻我若与那鹏魔皇交手，单单靠我对空间的领悟，应该就能让鹏魔皇的速度大减，甚至于让这个仙魔妖界速度第1人
变成妖界三皇中速度最慢的一个。你们记着，法则上的领悟非常重要。当两个空间领悟相当的人对杀时，还是要看最原始的实力。所以，无论什么时候，千万不要轻敌。仙魔妖界到哪里去找这么多领悟空间法则的高手啊？话说回来，大哥，你这次回来就是为了告诉我跟杂毛鸟，你掌握了法则之力？我这次回来是有要事。大哥，难道是？试试能不能开启江蓝界第2层。